没事，我的命你比他准。哟，救他！打了一个，还有一个蓝恐龙，就拿，哎我，哎我，哎我，看啊，上面的兄弟呢？哎呀，牛逼！到山上一个，山上一个，一个房子一个，听到了。爆不来点他？谢。 还爆个邻居，我操！跳伞这一波，标点房子里。哎，我说实话，对面纯傻逼。真的，我操！丢伞了，丢伞了，烟后。别住。 这不是啊！雷没炸死他，我操！就在他屁股后面炸的，<笑>我他妈懵了！还有一个外面，前面个小 M 身的还有一个，跑过点倒了一个。 在这屋里有一个。这几个，这个车给老子。 我他妈脚下全是电线，老子好害怕。有没有危险人呢？是的，我操，雷劲！你楼顶那个呢？有没有危险？我操，被白了，兄弟，楼顶那个死了是吗？楼顶倒了。喂！哎呀，我猛吃雷，兄弟！我都不知道楼顶倒了，我操！我。 怎么死了？喂，看不见啊！我怎么死的？<笑>是一个爱玩绝地求生的小主播。男的，男的不是。嗯，打了个老头。 害怕不？操你！